这是韩国犯罪史上几乎闻所未闻的害人案件。一名男子将自己的女友杀死分尸，此案恐怖就恐怖在遗体的分解方式，再将遗体砍成肉块，大肉块被腌进泡菜坛。当警方问他为什么这么做时，他竟然回答：想尝尝人肉的味道。此案给韩国民众留下了很深的阴影，甚至于同年的泡菜销量都大幅下滑。那么这两人之间究竟有什么恩怨？凶手为什么做出如此骇人的暴行呢？1975年6月23日，韩国一名叫恩熙的小女孩向汉城警方报案，她告诉警方自己的母亲李淑子已经失踪了3天，同时她还透露她怀疑母亲的失踪可能和继父李巴国有关。起初警方以为这只是一件普通的失踪案，恩熙的母亲可能只是离家出走，只要找到人就可以结案。但恩熙接下来的一段话让警方意识到事情恐怕没有那么简单。恩熙在电话里坚持母亲的失踪和自己的继父有关系。当警方问到原因时，恩熙表示平时在家里母亲和继父2个人经常吵架，吵得不可开交，继父性情残暴，多次动手殴打母亲。母亲失踪的前一天晚上，2人再次争吵起来，继父表现得比以往还要暴躁，发疯了一般辱骂母亲，更是直接扬言要杀了母亲。等到第2天恩熙醒来后，就发现家里已经失去了母亲的踪迹。警方听完恩熙的这番话，立刻重新审视起这件失踪案。他们即刻前往恩熙的继父李巴国的家里，希望在那里能够找到李淑子的踪迹。但是到了李巴国的住处，警方只看到李巴国在院子里懒洋洋地晒着太阳。面对警方的问讯，李巴国显得极其镇定。他承认了自己在20日晚上和李淑子吵架的事实，但是他坚称自己没有动手打过李淑子，都是继女在撒谎。随后他又说起自己和李淑子每回吵完架，李淑子都会跑回娘家去，只有自己去接她，她才会回家。但是这次吵架时，李淑子提出要和李巴国离婚，李巴国感到十分生气，他拒绝了离婚，并且赌气没有回娘家接李淑子回家。李巴国在这期间都表现得极为和善，这让本来怀疑李巴国的警方一下子犯了难。难道说2人之间真的只是普通的家庭矛盾吗？回去之后，警方就开展了寻找李淑子的行动，但无论是李淑子的娘家还是她的朋友那里，都没有找到李淑子的踪迹。一个大活人就这样毫无音讯地消失了。因为没有找到任何线索，警方对这起失踪案感到有心无力。在当时警局的警力十分缺失，他们没有办法把所有的精力都投入进没有线索的案件里，更何况当时夫妻俩吵架，妻子出门旅游一段时间再回家的事件比比皆是，说不定几天后李淑子就自己回家了。于是警方暂时放弃了对李淑子的搜寻。时间一转眼来到了5天之后，6月28日，一通报警电话像一声平地惊雷，将警方的视线再度拉回到李淑子身上，也让这起看似普通的失踪案再度升级。打来电话报案的人是李淑子家附近社区的清洁工人，他告诉警方，28这天清晨他在清理垃圾桶时，在一个黑色塑料袋里发现了很多细碎的骨头，骨头上面还有零星腐烂的碎肉。恰巧这名清洁工年轻时参加过朝鲜战争，他一眼就看出来这些细碎的骨头就是人骨，所以他选择了立刻报警。汉城警方得知这一消息，立刻赶到现场，将这些碎骨收集起来，送往警署研究院进行鉴定。果不其然，鉴定确定了这些碎骨就是人骨。经过更加详细的法医鉴定后，技术人员确认这些碎骨是人体颅骨和盆骨的部分，属于一位年龄大致在40岁左右的女性。死者的死亡时间大约在20日晚上。如此熟悉的时间和地点，让警方不得不怀疑这名死者的身份就是失踪多日的李淑子。而在李淑子案件中，目前最可疑的嫌疑人只有她的丈夫李巴国。于是警方再次对李巴国进行了问讯，但是李巴国一口咬定妻子是躲起来了，并且否认了死者的身份。因为没有实证，警方只能释放了看似老实的李巴国，并在暗地里悄悄监视他的一举一动。同时警方开始对李巴国的社会关系进行摸查，调查的结果让警方大吃一惊。原来李巴国的表面老实只是他的伪装，他在生活中有着严重的暴力倾向。
曾经因为犯罪被判过刑，由此李八国的嫌疑在案件中再次上升。于是警方又一次前往李八国的家中调查。在对李八国的几个孩子问话后，李八国大女儿的一句话让警方感到后背发凉。她告诉警方，当天晚上除了听到爸爸妈妈吵架、爸爸打妈妈之外，在早上起床后，她还闻到家里有一股烤肉味，但是最近家里没有吃过烤肉。在场的警员听完这番话，心里立刻就有了答案。他们立刻对李八国家里的各个角落进行细致的搜查。功夫不负有心人，在李八国家中的浴室里，警方发现了几块被砸碎的骨头。紧接着，一名警员将目光放到了院子里的泡菜缸上。他走近准备查看，在场所有人都猜到了可能会发生的事，一时间现场寂静无声。果不其然，警方从泡菜缸里打捞出了好几块人体躯干的碎块。这惊恐的一幕瞬间引起了在场年轻警员生理性的呕吐。面对这些确凿的罪证和女儿的供词，李八国哑口无言，只得承认了自己的罪行。但李八国到底为什么要将如此暴虐残忍的分解手段用到和自己生活多年的妻子身上？在警方后续的调查中，李八国的杀人动机得以浮出水面。李八国出生于1928年，在他很小的时候，父母就纷纷离开了人世。为了生存下去，李八国只能在周边乞讨混口饭吃，从小受尽白眼，让他的脾气变得越发暴躁。长大之后，李八国就加入了当地黑帮，在这里他学会了坑蒙拐骗，并由此结识了自己的第一任妻子，一名当地富豪的女儿。两人结婚后，靠着妻子母家丰厚的资产，李八国过上了如意的日子，因此从黑帮脱离出来，尽情地享受富裕的生活。但好景不长，在李八国和妻子结婚的11年后，他的妻子突然因病去世，留下了他和4个孩子相依为命。妻子的家人知道他的本性，在这之后就断绝了和他的经济往来。好吃懒做的李八国很快就将妻子的遗产挥霍一空，并且丢掉了工作。但家里还有4个孩子嗷嗷待哺，李八国只能重操旧业，开始偷盗欺诈的犯罪行为。1973年，他因为抢劫、盗窃等多项罪名被判入狱，但法庭考虑到李八国家中还有4个未成年的孩子，就只能判处他监外执行。经过这件事，李八国明白自己不能再犯罪被抓，为了让自己的生活再次富裕起来，只能将目光瞄准一名有钱的女人。很快，李八国就找到了自己理想的目标，在汉城开着多家茶馆和服装店的李毅老板娘李淑子。为此，李八国潜伏在暗处摸清情况，在伪装成李淑子的理想型主动出击。他将自己包装一番，天天坐在茶馆喝茶，围着李淑子聊天献殷勤。单纯的李淑子面对这样热烈的攻势，很快就败下阵来。李淑子以为自己找到了老实善良的最佳伴侣，于是两人很快陷入热恋，并且同居在一起。恋爱1年后，李淑子就怀孕了。借此机会，李八国向李淑子求婚，但出乎他意料的是，李淑子以2个人在一起的时间还不长为理由，拒绝了李八国的求婚。李淑子的这一举动无疑是惹怒了李八国，也彻底撕破了李八国伪装的面具。李淑子这才意识到，李八国的好吃懒做是他生活的常态。不仅如此，从那之后2个人就经常吵架，严重的时候李八国就动手殴打怀孕的李淑子。李淑子一度想要和李八国彻底分手，但是一想自己肚子里的孩子和2个人过往甜蜜的生活，李淑子只得一再隐忍。但李八国却越发不知收敛，对家里的生意不管不顾，对自己的孩子也不闻不问，只顾着自己伸手要钱享受。这样的李八国让李淑子终于下定自己要离开的决心。与此同时，李八国也预感到自己可能要失去李淑子这个长期饭票了，于是他又开始伪装示弱来祈求李淑子原谅。但在2人的长期交往中，李淑子已经确定李八国不是值得托付的人，毅然从家里搬了出去。6月19日，案发前一天，李八国已经在心里盘算了很久，他决定最后再尝试修复2人的关系，如果还不行，那就只能铤而走险，把李淑子除掉，霸占她的财产。当天，李八国找借口将李淑子骗回家中，在晚饭结束后，他再次向李淑子提出复合，但这时的李淑子早已心灰意冷，当下就拒绝了他的请求。李淑子干脆利落的拒绝，彻底引燃了李八国内心的怒火，2人爆发了激烈的争吵。时间逼近20日凌晨，
李叔子感到精疲力尽，想要从这个窒息的地方离开，但是他刚准备走，就被蓄谋已久的李八国勒住了脖子，狠狠掐住。不一会儿，李叔子就失去了气息。杀死李叔子后，李八国就开始盘算着如何处理李叔子的尸体，才能不被人发现。而他心底的答案就是毁尸灭迹。根据李八国的供词，在他杀死李叔子后，他就将人拖进了家中浴室里，准备处理尸体。而在做这一切的之前，他曾对着李叔子的尸体猛抽了2支烟。没有人知道，此刻的李八国脑海中想着的是如何分解尸体的方法，还是回忆起他们有过美好的过去。或许他的内心也失去了答案，只剩下残忍的暴行。接着李八国对李叔子的尸体做出了缜密的划分。他先是缓慢地剥开了李叔子最外面的那层皮囊，他将这类皮毛放到铁架子上，统一进行焚化处理。李八国的大女儿闻到的烤肉的味道就是来源于这里。接着失去了外皮包裹的尸体就变成了一坨烂肉和骨头。李八国随即找来了趁手的工具，一把锯子和一把刀，用来分割尸体。他将尸体分切成大小数十个肉块，然后将这些肉块分门别类地进行处理。较小的肉块被李八国塞进了浴室的水管，较大的肉块则被他再次剁碎后放进了腌制泡菜的坛子里。当警方问到他将尸块放进泡菜坛子里的动机是什么，他毫不掩饰地说，当时自己被气血上头，脑子里产生了极为变态的想法。李八国准备将肉块放到坛子里和泡菜一起腌制一段时间后拿出来食用，但后面脑子清醒过来，又感觉难以下咽，这才从坛子里取出了肉块，装进垃圾袋里，将这部分的尸块丢到了成均馆大学附近的垃圾场。但没想到处理的时候不够仔细，坛子里还剩下了一部分，这才让警方发现。至于眼球和内脏的部分，则是被李八国切碎，再次丢进了浴室水管。一大部分的骨头就用哑铃敲碎，再磨成粉末混着煤灰，排进浴室水管里，冲进了下水道里。因为人体的头骨和盆骨过于坚硬，李八国一时半会儿没有办法处理干净，有些只敲成了小块，就被装进了垃圾袋里丢到垃圾场。没想到会被清洁工认出，成为了破案的关键性线索。至于剩下的那部分还没来得及处理的骨头，就被警方在浴室现场当场查证，让李八国无法逃脱自己的罪名。如此细致而骇人的分解方式，在韩国的犯罪史上几乎是闻所未闻。更令人震惊的是，李八国仿若局外人的心态，在他分解处理完尸体后，他就像没事人一样，每天正常吃饭、散步、运动。唯一出格的举动是，他曾威胁家里的4个孩子，告诉他们，如果有人打听李叔子的下落，就说李叔子跟着别人跑了。当年的韩国刑侦手段还十分落后，加上李八国自认为自己处理的手段天衣无缝，他自信不会被任何人发现。直到女儿无意间的一句证词和警方搜查从泡菜缸搜查出来的肉块，才让他的罪恶无处遁形。李八国被捕入狱后，法庭以杀人罪、尸体亵渎罪宣判其死刑，但当时李八国坚持2次上诉，希望驳倒死刑，但都被法庭驳回。1977年11月，李八国被执行死刑，这桩惨无人道的分尸案就此告一段落。对于李八国而言，他的人生因为恶行就此止步，但他和李叔子的孩子们又何其无辜。好在警方出于人道主义，向韩国政府建议妥善安排这6个孩子。警方也是希望在经历这场噩梦后的6个尚且稚嫩的生命能够得到正确的引导，早日摆脱身后的阴影。这里是罪案速览，现实没有剧本，真相从不打烊。若你喜欢我们的内容，记得点赞、订阅、打开小铃铛，我们罪案室里不见不散。